迎出来哦。来来来，呼呼，来来来来，呼呼，哇，来往前往前往前，哇，你看三个人一个模子，哈哈，啊，小冰冰你好，你好，大家好，小小冰你好，大家好，迷你冰你好，你好，啊，哇，你们都把这个前面都挤爆了，这样坐着的朋友看得到吗？好，我们先来问问小小冰，还有我们的小冰冰，小冰冰，还有迷你冰，从山下这样一路上来，给你的童话季的感觉怎么样？我觉得就对，好，等一下，请大家下来，同时安静，才可以听到他们的声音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觉得很热闹，然后童话看起来很漂亮，真的，然后很有那个感觉。好，该小小兵，你觉得童话有吗？该干过？有吗？该干过？有什么感觉？你说。我觉得有很好玩的感觉。怎么样好玩？因为有吃有玩又有拿，对不对？那迷你冰就是有感情啊，有感情哎！你看，好会讲话。迷你冰，你共坤坤哎，童话给你感觉美不美？有奖吗？有啊，你共董奖，董奖啊，董奖啊，就像他们一样。其实他们哦，不止来到我们的会场，而且呢，他们还要带来我们的客家的这种。像是童谣的歌曲，用朗诵用唱的，然后呢他们要唱给你们听之外，还要教你们一句一句，对不对？唱吗？对，唱，哎呦，唱唱吗？错啊，错，你不要跟我说错，要说错啊，错。好，为我们带来这首歌曲是数字歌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我们大家先听这个超人气家族小冰冰家族带来的哈嘎的数字歌，来，掌声欢迎，要大声唱哦，哈，好，来，小朋友坐下来好不好？让我们后面的朋友也可以看得到，来。一条山路弯弯弯，用肩负它出出出，山里姑娘睡睡睡。先开始，来，一条山路弯弯弯。
好，现在请大家跟着他再唱一次，预备起。一条沙路弯弯弯。好，弟弟来换你。忘记了，好，哥哥来，再来，从二，刚刚是一了，现在是六姐，预备起。六姐复茶出出出。好，预备起。六姐复茶出出出。好，第三句，三。三一五鸟四四四。好，预备起。三一五鸟四四四。新年头发帮你做。好，预备起。新年头发。Wonderful， 好，大家再跟音乐一起来一次，台上台下一起唱，好不好？大家一起唱，说大家一起 Q 哈冲 ，Q 哈冲，大家一起 Q 哈冲，好，大家一起 Q 哈冲。谢谢。